自从爷爷学会了网购，发现家里洗衣机坏了，直接照着家里的款式就在网上买了一个。收到取件信息的2个爷爷开着车就去拉回来。到家之后发现和自己想象的不一样，一次只能洗1双袜子，气得爷爷说以后再不买这家东西了。紧接着另一家快递就到了。你哪里呀？你哪里人呀？疼死了！你奶奶腿部不得劲吗？我搁网上给买个鸡腿，你买着呢？买着腿不得劲，船上都慢慢都给我走了都。这花多少钱？那不知道，让你的卡买的。我，赶紧研究研究看咋长的吧。这套来呀！这样套住。这套来着。好了，起来试试。来，这是。这个慢慢的啊。我有人就不得劲，你别装孙子。赶紧简单做着吧。好，我不干了，不能走，干不得劲。要不然别给他装上，别装了。走，奶奶，回屋，咱回屋啊！俺姐，咱回屋，咱别到玩了。走，咱回屋，叫他俩自己穿一吧啊！走。爷，你别听了啊！你看你这几天都是买的啥了？我都不该叫你搁网买东西。昨天迷你小洗衣机，今儿个这个是啥机器人？四爷，你以后你也少出谋划策啊！爷，以后少搁网上买的东西，管没？你接着来，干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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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可不好嘞，你那不中，我是也不能的。爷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上家的坑你来踩，踩坑的钱我来出，退路你都不给自己留。